两个和尚在被窝里的谈话。在一座破旧的庙宇里，一个小和尚沮丧地对老和尚说：“我们这一个小庙，只有我们两个和尚。我下山去化缘的时候，人家都是对我恶语相向，经常说我是野和尚，给我们的香火钱更是少得可怜。今天去化缘，这么冷的天都没有人给我开门，化到的斋饭也少得可怜。师父，我们菩提寺要想成为你所说的妙语千间，终生不绝的大寺，恐怕是不可能了。”老和尚披着袈裟，什么话也没有说，只是闭着眼睛静静地听着。小和尚絮絮叨叨地说着，最后老和尚沉默一阵，终于睁开眼睛问道：“这北风吹得紧，外边又冰天雪地的，你冷不冷啊？”小和尚浑身哆嗦住说道：“我冷呀，双脚都冻麻了。”老和尚说道：“那不如我们早些睡觉吧。”老和尚和小和尚熄灭了灯，钻进了被窝。过了1个多小时，老和尚问道：“现在你暖和了吗？”小和尚说道：“当然暖和了，就像睡在阳光下一样。”老和尚说道：“棉被放在床上一直冰凉的，可是人一躺进去就变得暖和了。你说是棉被把人暖和了，还是人把棉被暖和了？”小和尚一听笑了：“师父，你真糊涂啊，棉被怎么可能把人暖和了？当然是人把棉被暖和了。”老和尚说道：“既然棉被给不了我们温暖，反而要靠我们去暖和它，那么我们还盖着棉被做什么？”小和尚想了想说道：“虽然棉被给不了我们温暖，可是厚厚的棉被却可以保存我们的温暖，让我们在被窝里睡得舒服啊。”黑暗中，老僧会心一笑：“我们撞钟诵经的僧人，何尝不是躺在厚厚棉被下的人？而那些芸芸众生，又何尝不是我们厚厚的棉被呢？只要我们一心向善，那么冰冷的棉被终究会被我们暖热的，而芸芸众生这床棉被也会把我们的温暖保存下来。我们睡在这样的被窝里，不是很温暖吗？妙语千间，终生不绝的大寺，还会是梦想吗？”小和尚听了恍然大悟。从第2天开始，小和尚每天很早就下山去化缘了，依然碰到了很多人的恶语相向，可是小和尚却始终彬彬有礼地对待每一个人。10年以后，菩提寺成了方圆10几公里的大寺，有了许多僧人，香客更是络绎不绝，而当年的小和尚也成了住持。其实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都生活在棉被里，别人就是我们的棉被。当我们用心去爱棉被的时候，棉被也会给我们温暖。爱是相互的，温暖也是。努力去做一个温暖的人，用真心对世界微笑，传播暖意，世界也终会回我们以灿烂的微笑与你分享。